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黎。你们爱吃毛豆吗？平时你们都是怎么保存毛豆的呢？是不是大多数的朋友都是焯水，或者是直接放冰箱保存呢？其实这样的做法都是不正确的哦。今天小黎就来给大家分享保存毛豆的小妙招，放1年都不会坏，吃起来非常的新鲜。跟着视频往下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把毛豆剥开。剥毛豆的时候，我们用食指和大拇指轻轻地按住上面，裂出一条缝来，这样子再用手给它掰开，很容易就可以把毛豆剥出来啦。千万不要用指甲抠，用指甲抠的话，剥完1-2斤，估计指甲都快要废了吧。这是我今天到街上去购买的毛豆，才2块钱1斤，我买了2斤，一大袋才花了4块钱，真的好便宜啊！所以多购买一些回来，先保存起来，以后想吃的时候随吃随拿。真是太难了，剥毛豆都剥了半个小时，制作视频真的是不简单呀。既然视频都看到这了，不妨动动您发财的手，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吧。您的点赞关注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毛豆剥出来之后，我们把坏掉的都给挑选出来，不然我们在保存毛豆的时候，这些坏掉的毛豆会影响到一些好的毛豆。全部挑出来之后，可以拿去喂鸡、喂鸭都可以哟。很多朋友保存毛豆，要么是焯水，要么就是直接放到冰箱里面保存。其实这样做都是不正确的。毛豆的外表本身就有一层很好的保护膜，如果焯水的话，就会把它的保鲜膜给焯掉，这样子很容易流失营养成分。我们只需要将一些坏的毛豆给它挑出来，不要即可。另外，也不要直接放到冰箱。正确的做法是把剥好的毛豆装入大碗中，然后淋入适量的食用油。还有，我们在保存毛豆的时候，千万不要清洗，因为清洗过的毛豆很容易滋生细菌哦。加入食用油之后，下手抓拌均匀，让每一颗毛豆都能够均匀地沾裹上食用油。食用油它可以很好的锁住毛豆的水分，同时还可以充当保护膜，这样子我们再进行保存，可以很好的起到保鲜的作用，吃起来依然和新鲜的味道一样。喜欢吃毛豆的朋友不妨试一试这个方法哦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准备一个保鲜膜或者是一个密封袋，把准备好的毛豆装入密封袋里面，像这样子全部装好啦，密封起来，然后放到冰箱的冷冻室，想吃的时候随吃随拿，非常的方便。而且这样保存毛豆可以储存比较长的时间，放1年也不会坏，赶紧学起来吧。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咯，如果你也认为我的内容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哦。我们明天见。